干，要挟我！你曾经遇过攻坚上的困难吗？你只需要一颗手榴弹，瞬间就能打出群体 AOE 伤害，就是这颗第二代40 Max 手榴弹。相较于传统插销设计，第二代采用旋钮式开关，转开即可使用。下宝了。采用铝制轻量化外壳、与耐冲击材质的上盖与底盖，以及改良后的碰撞激发设计，随手一丢就能炸得天翻地覆。第一代容易掉 BB 弹的问题，第二代已经完美解决。即便弹口朝下大力摇晃 ，BB 弹也不会掉落。再来是抛弹的角度，第一代一定要腹部着地才容易激发，第二代随手丢，我还没有遇过不激发的，即便是柔软草地也不例外。最后是第一代威力不足的问题，这次也被完美解决。局限空间扔一颗，还没有遇过不投降的。哦，干好痛！